你等一下，陈佳兰，你干嘛？我知道你想干什么，我不会让你得逞的。我能干什么？我就是来送我红包而已。你骗谁呢？啊、这 你干嘛、啊？我给我前男友送我红包，你管得着吗？管得着呀，你红包给我就行了啊！陈佳兰，你松开我！陈哎呀，陈佳兰，佳开！我就来送个红包而已，我已经放下了，我真心祝福他们。不是你骗谁呢、哎？你别推我啊你,你！你哎！<laughs> 看来又我们对新人好事将近，今天是双喜临门。还不走？陈小姐是吧？今天我妹妹大婚，如果你是来祝贺她的，我欢迎；如果你要是来闹事的，后果你未必承担得起。小场面。<noise> 下面有请新娘发表爱情宣言。干嘛？放手！放手！你猪队友吧！神经病！你要是把陈可辛拦在门外，不就什么事儿都没有了？我至于被别人当成神经病吗？丢死人了！知道自己丢人就行了。平时冒冒失失的以恶度人也就算了，在婚礼上也出洋相。 你懂什么呀，你这个自以为是的家伙！再说了，你不过是我好朋友老婆的好朋友，又不是我的朋友，你凭什么来教训我？不可理喻。刚才谢谢你。自我介绍一下，我是武吉荣的好朋友，何正玉，不巧还是个律师。我劝你离吉荣远一点，否则的话我会找上你的，明白吗？你单身吗？ 王金单身律师，nice，钦佩，一个比一个能装。要是陈可辛来了，你一定要拦住他。我已经放下了，我真心祝福他们。后果由陆尘自己。你单身吗？怎么了、啊？啊，没事，就头疼啊，缓缓就好了。嗯，我忙了一天。 有点累了，先喝点水，等我一下。嗯，女战士也会饿肚子，我给你弄点吃的。先冰箱里有三明治、水饺、牛排，那边还有螺蛳粉，你吃哪个？ 大过年的，我陪你吃顿饺子吧。好。<noise> 一场触手可及的梦，因你。 拥有我们，像时间环绕着。怎么吃出心动？要加辣椒吗？要。饺子我给你下一半素的，一半肉的，煎蛋还是荷包蛋？ 煎蛋，何正月，你为什么对我这么好？你是不是偷偷喜欢我？ 为什么抱我？不是你说的吗？道歉就是需要拥抱。我是配合你。再说了，我工作那么忙，根本没时间谈恋爱。最关键的是，你不是我喜欢的类型。我肚子疼，我去趟厕所。 男混蛋！要不是你，我意思就是我自作多情呗。你要不抱我的话，我会想那么多吗？气得慌。嗯嗯 肚子不疼了、啊，当然，我现在神清气爽，好的很。我郑重的声明一下，我们都是成年人了，一个拥抱而已，我根本就没有当真。我刚才问你，只是怕你多想。还有，我提醒你啊，千万不要偷偷的喜欢我，因为根本就没有结果。你跟我喜欢的类型一丢丢边儿都沾不上，懂吗？十个饺子够吗？ 谁说我要吃饺子了？我要吃螺蛳粉。你刚刚不是说过年陪我吃顿饺子吗？你搞清楚，是你过年，不是我过年。我要吃螺蛳粉。你吃螺蛳粉可以，就在厨房吃，把油烟机打开，别把味儿放出来偷渡。 何律师，陈记者，你可真有耐心。我发给你的信息你收到了吗？收到了，不过我不会接受你的采访。何律师，你自己说了，我是一个很有耐心的人。你现在不答应我没关系，我有的是时间可以等。那你就等到周五吧，到时候我不只会接受你的采访，我还会直接向所有新闻媒体宣告结果。 <不>是何律师，还记得我吗？我陈可欣，我们在江盛豪的婚礼上见过。不记得。我就是想请你帮个忙，有个人一直骚扰我，我想请你帮我发个律师函警告他一下，我这害怕的晚上都睡不好觉。陈小姐，首先，任何挂牌律所都可以发律师函，不用单独找我。其次，如果你真的被人骚扰的话，我建议你直接报警。 何律师，陈亚兰，要不是你不给我何律师的微信，我至于这样吗？不是，我凭什么要给你啊？我跟你又不熟。你是不是也喜欢何律师，所以故意不给我他微信号，自己却跑来纠缠他？哎，我是正常工作好吗？你以为谁都跟你一样就会死缠烂打呀、啊？你懂什么呀？像他这样有钱有颜的单身男士。 简直就是稀缺的优质资源，当然下手要快很准了。行，既然你已经移情别恋了，以后不要再去找江胜豪。好，只要我跟何律师能成，十个江胜豪我都不放在眼里。可若是我跟何律师成不了，那我只能退而求其次，回去找江胜豪了。不是你，陈可辛，陈记者，你好好考虑一下哦。微信号。 小你躲哪儿去了？最近的一次更新是半个月之前了、啊。 他不会真的对陈可辛感兴趣了吧？你吓死我了，陈佳兰，你干嘛鬼鬼祟祟的？我看是你心里有鬼吧，一看到美女就什么都顾不上了。什么美女啊？陈可辛，你也认识的。哦，那你盯这么久，到底是为公为私啊？该不会是假公济私吧？ 不懂你在说什么，嗯、陈佳兰，你今天靠死幽灵吗？干嘛一直跟着我？你少转移话题了。我知道你记忆更新了，你也知道陈可辛今天来找你了。我知道。 那你看不出来他对你有意思吗？怎么了？他是你喜欢的类型吗？干嘛这样盯着我看？程佳兰，你是不是吃醋了？因为昨天我说你不是我喜欢的类型。你少自作多情了。是因为陈可辛他今天追问了我一天你的微信，很烦。 我来问一下你的态度，好给他一个明确的答复。不用理他，冷处理就行。哎,哎，等一下，怎么了？这或许是一个新的机会。机会？什么机会？救吉荣的机会啊！你想，吉荣的死，主要原因就是因为跟耗子的婚姻破裂了，而破裂的罪魁祸首就是陈可心。如果我们从根源上解决掉陈可心，他就不用去纠缠耗子。 这样，耗子跟吉荣的婚姻就不会破裂，吉荣也不会死了。你想说什么？我想说的是，既然陈可欣对四个月前的你有意思，那么不如我们就去撮合他们两个。他就有了新的目标，也不会去纠缠耗子了。我们就从根源上解决掉了陈可欣。这个办法怎么样？陈佳兰，你这是正常人类脑回路想出来的办法。说事儿就说事儿，你人身攻击干嘛呀？我不是跟你商量吗？ 我不同意，不是你别这么快就拒绝嘛。跟你这种人沟通只能只给，否则我怕你误会。我先明确的告诉你，我不同意。那你有更好的办法吗？你什么意思？在二零二二年，你找不到陈可欣，你不知道到底发生了什么。但是在二零二一年，我可以见到他，我却什么都不能做，我也很着急啊。 我们明明说好了要一起救吉荣，我们就应该同仇敌忾，什么办法都试一试。什么叫同仇敌忾啊？这明明牺牲我一个人。不是，这事关吉荣的生死啊！不然你以为我这么闲，我愿意给别人当月老？你觉得这个办法真的可行吗？你不试试怎么知道呢？ 行，行。哎，不对，光是我同意没用啊，他肯定不行的。以我对自己的了解，他不会喜欢陈可辛那种类型的。那他到底喜欢什么类型的？你就这么想知道、啊？ 专访的位置发你了。好的，一会儿见。谢谢你接受采访。吴世明都跟我说了、e、，Inius 打算针对于蓝优科技的这次案子做一期关于知识产权的专访。嗯，既然你们已经采访了范可，那不能只听信一家之言，所以，我受蓝优科技的委托，表明他们的立场。 原来是穆老师在帮我。你想问什么？问吧。首先，蓝优科技一口咬定范可侵权，是否有确凿证据？目前的证据只能等到开庭的时候才能展示。不过，我可以明确的告诉你一点，蓝优科技对这次的案子有十足的把握。据了解，这个项目是范可苦心研发多年的成果，而蓝优科技作为实力雄厚的资本方，在利用完范可的研发成果牟利之后。 又以侵权为由起诉研发者，这是否有些不公平呢？范可作为这项技术的核心研发人员，他的功劳是既定事实。但是与此同时呢，范可作为蓝油科技的前员工，他研发这项专利属于职务行为，而且是在蓝油科技的资助下才完成的，所以这项技术的专利权属于蓝油科技。在范可离职之后，虽然过了竞业禁止期，但是这项技术的相关数据他是不可以再使用的。 所以这次蓝优科技的诉求何何，合情合理且合法。可是据我了解，范可创业公司研发的产品虽然与蓝优科技研发的产品类似，但是它的核心技术却是不同的。除非你没有证据说范可创业公司研发的新产品有用到之前在蓝优科技的核心数据，否则范可只是开发了同类型的产品。 不能说任何从公司离职的员工开发同类型的产品就算侵权啊！你真的不点点,点东西吗？嗯，这儿太贵了，我们公司餐补是有上限的。没事，你点吧，这顿算我请。不用了，我们还是继续采访吧。 何律师，午安。你怎么知道我在这儿？我不知道，我只是平时喜欢来这喝点东西。既然大家这么有缘，那就拼个桌吧。谢谢，麻烦来瓶香槟。啊，您稍等。采访的事情，咱们再另约吧。我不喜欢在工作的时候被不相关的人打扰。陈小姐。 我不知道是在什么地方产生了误会，让你觉得我们之间有可能。我现在可以明确的告诉你，我对你没有一点好感，所以希望你以后不要再出现我面前，以免产生不必要的误会。不要买单，先生这边请。见过这么不讲风情的人吗？这人不一直都这样吗？冷漠毒舌，高高在上，真不知道你看上他什么了。帅呀。 光长得帅有什么用啊？谈恋爱最重要的是看这个男人是不是尊重你、关心你、理解你。长得好看有用吗、啊？照你这么说的话，最符合条件的也就只有江胜豪了。哎，想想跟胜豪在一起的时候，他总是迁就我，总是哄我开心，连重话都没对我说过一句。还是跟胜豪在一起的时候开心。其实。 我觉得何正玉挺好的、啊，是吗？嗯，有、哎。帅，这还是我跟你说的呢。那个他遇事沉着稳重，呃，说话条理清晰，还挺有绅士风度的，是吧？呃，最重要的一点，不近女色，这不是我们女孩子最喜欢的品质吗？就因为最后这一条让我无计可施，跟盛豪比截然相反。这么想想。 还是江胜豪最好。别啊，好马都不吃回头草。咱们现在是新时代女性，遇到一点挫折就放弃，算怎么回事啊？这样吧，我帮你追他，我一定能帮你追到何正玉。真的？我尽力，但是你一定要答应我，千万千万不要再去找江胜豪。放心，只要能追到何正玉，十个江胜豪我都不放在眼里。服务员。 化妆间在哪儿啊？啊，您这边请。